哇，好棒哦，蓝屿超棒的哎！我随便便便都有看到这个哦，羊在尿尿，是母的，所以才会这样尿，被我赶走了。我越走，它就越往前。我这样好像在赶山羊。不要过去，四千块。蓝屿小羊，好漂亮的蓝屿，太美。可以先贴蛋糖，我露脸可以。哇，好美哦！来拍照。老羊，老山羊，然后上面那边还有几只山羊在上面爬着，看到处都是羊哎，而且有些野生的并不怕人，有些就会怕人。好美哦，蓝屿真漂亮，这个不知道是怎么演的，昨天有经过我来去拍照。羊羊哦，到处都是羊哦，刚经过经过了什么岩石哦，好漂亮的石头哦，真的哦，上面养的超级多超级多的，而且大羊小羊中羊老羊通通都有，再广播一下这边，这不知道是什么岩啊，要回去查一下，真漂亮。好，去往前走哦。林头，这个是他们这边经常会出现的，蓝屿很常出现这个树叫林头，林头树就是林头果。啊，再看一下这里，实在是太漂亮了，忍不住就想要再多拍几。哇哦！我现在骑摩托车来到了这个什么，昨天就有来夜观的地方哦。原来这个地方就叫做五孔洞哦，五孔洞哦。所以因为昨天晚上根本就看不清楚，而且这边出去没有光害哦，也可以赏星星。但是因为被这个，因为我们那个老板民宿老板跟我们说。这边因为被这个石头给挡住一大半，所以你没有办法看到很多星星。但是我现在来白天这边来看一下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地理位置。他这边稍微有做介绍。哦，刚刚我们经过就是
坦克岩啊，火把岩。好，稍微看一下，它也是一个蛇窝哦，什么恶灵之窝哦，雅美达武族人，就是雅美族人视为祭位的地方，称为恶灵之窝。哇塞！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刚刚哈经过哪些地方。原来我一直要找灯塔，可是我一直找不到。会不会蓝屿灯塔就是旧灯塔？可是也不对啊，如果是旧灯塔，我们昨天就走过了，没关系，再来研究看看。我现在到了这个位置，叫做是在火，刚刚我经过坦克岩跟火把岩，我有拍照了。然后我现在位置就叫做五孔洞，五孔洞。然后也经过了什么红头眼。好，那我现在要进去哦。这里面有很多燕子哦，但它也不是叫什么燕子口，它就是叫五孔洞，就对了。好漂亮哦！昨天夜观因为拍不出什么来，但是民宿老板带我们来看，说什么一个叫什么蟹的。哦，好漂亮的岩石哦！他有带我们绕一圈哦，然后说这边有一些宝玉类的那个螃蟹还是什么的，很难得会看到。我来探险一下，一直听到一个声音哦。燕子在叫吧，我绕一圈。哟，有一只鸟哦，它在吃东西哦，它好像在啄什么吃，找食物。哦，我已经从那个洞穴过来，出口。啊。在我们台湾都喜欢把它叫一线天，可是它不是一线天。看那只鸟在叫，飞走了。好厉害的石头，它怎么弄？我看一下，它是粘起来的吗？是人家把它弄的，原来它是可以倒的。真漂亮！好吧，这个洞口大概就到这边为止了。我要去下一站喽，拜拜。哦，这个角度就不会反光了哦，好漂亮。望出去就是一望无际的海。好，我从刚刚绕了一圈出来，五孔洞哦。我现在从旁边那个旁边的岩石走出来了，回到我原来我放汽车的地方喽。这边要小心哦，注意落石哦。好了，我要赶回去民宿喽。我们还要有下一站要走喽。这边到此为止，拜拜。没，就不知道什么岩。再回去再好好的研究一下，因为要拍的照实在太多，要拍的影片也太多了，所以呢，没办法去研究说它到底是什么。来看一下我们的咩，有像吗？我的声音叫的有像吗？太可爱了，好吧好吧，我要赶快走喽。太漂亮了！哦。
兰语环岛游。现在要回民宿的路上喽，等下一个行程喽，来看看沿途到底有什么风景，还有民宿，还有一些吃饭的地方。太漂亮喽！好，我介绍一下，那边就是开元港，开元港的那边上面旁边有个岩石，上去有一个叫做旧灯塔。哦，这边就有点点有不平啊，继续往下。这里唯一比较热闹的，然后这边有一个你们椰油湾餐厅民宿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蓝鱼海洋超市，可以买东西哦。好，我们先停在这里好了。